阿弥陀佛这个名号，就是自信的的号。不是不能翻，尊重不翻。啊，要是翻呢，翻成中国意思是无，弥陀翻作量，佛翻作觉，无量觉，这是自信的德好啊，自信无量觉，也是一切诸佛如来共同的德好。每一个明心见性的人都证得无量觉了，换一句话说，都可以称他为阿弥陀佛，决定没有错啊。啊，阿弥陀佛是十方三世一切诸佛如来的通号、总号。也是我们自己自信的的好。虽然我们现在迷失了自信，自信在并没有失掉啊，自信不生不灭，自信本自清净，从来没有染污啊，造作无量无边罪业，堕落到阿鼻地狱、无间地狱，他还是无量觉，他还是清净没染污啊。然悟的是妄心，阿弥陀佛是真心啊，真心不受染悟啊。我们现在是要迷是什么？把阿弥陀佛迷了，不知道了，不知道有这个东西。起心动念、言语造作，全是妄心，妄心是阿赖耶。啊，阿赖耶里头有迷雾啊，啊，悟了就成佛了，迷了就是搞六道了，啊，迷了就造业，造业无不是轮回业。啊，这个东西是真的，不是假的。